大家好，我是吉米，今天是教育科技人频道工具小案例栏目的第10期。我们致力于每期给大家介绍一个高科技教学工具。正值开学季，这一期我们就来介绍一个面向所有学习者的创新工具。不论你的身份是老师还是学生，只要你需要读书、思考、提升自我，相信这个软件就会对你有所帮助。这个软件叫做 Obsidian， 中文名就是黑曜石。它是一个具有双向连接和可视化神经网络功能的笔记写作软件。它和我们常用的纸质笔记和传统笔记软件相比，有什么创新之处呢？平时我们整理知识的时候，可能已经习惯了将知识分门别类，用一个个纸质的笔记本或者电脑中的一层层文件夹，将不同主题、不同科目的信息分隔开来。但随着学习越来越深入，我们会遇到越来越多的跨领域知识，它们错综复杂的相互勾连，就很难去准确归类，也往往需要频繁的查阅、调用。Obsidian 所代表的双向连接笔记工具，就为知识整理提供了一个革命性的新思路。首先 Obsidian 使用一种叫做 Markdown 的轻量语言来进行文本的排版编辑，这种写作方式非常方便，只需要输入1-2个标点符号作为命令，就可以很简单的实现字体加粗、标题分级、引用等一系列排版操作，不需要像 Word 里一样抬头到处寻找对应的功能按钮。同时它还有很好的兼容性，可以导入各种文字编辑软件里，而不会打乱排版。相信经常在 Mac 和 Windows 系统之间传输 Word 文档的人都深受其害，非常需要这个功能。另外它还可以内置 LaTeX 的数学公式，方便理工科学生使用。目前市面上已经有很多主打文字功能的软件使用 Markdown 语言，这些软件各具卖点，都非常值得一试。其中 Obsidian 的独特之处在于，它提供了笔记之间的双向连接。在一篇笔记中的任何位置，我们输入2个方括号，就可以将这篇笔记与其他笔记连接起来。这样听起来好像没有什么特殊之处，但接下来就是震撼的地方了。Obsidian 会将所有的笔记形成一张可视化的神经网络，直观地将知识之间的联系用图像展示出来。我们可以一眼看到哪些信息频繁地出现，哪些信息存在关联，知识不再存在于一个个孤立的笔记本和文件夹中，而是形成一张大网。这就是知识在我们大脑中本来的存储方式。如果看了我们上一期介绍 Connected Papers， 就可以很快 get 到这种用法。Connected Papers 的神经网络连接是用别人的 paper， 而 Obsidian 里连接的就是我们自己思维的成果了。结合卡片和笔记法， Obsidian 的适用场景很多，比如整理课堂知识，或者我们写论文、综述，也可以用它来记录自己读过的文献，然后在写作时快速调用。这里吉米推荐开启一个插件叫 Daily Note， 它会在一个目录下面每天自动创建一个新的文件，方便我们把当天的思绪直接记录下来，可以督促我们养成每天写一点东西的习惯。我的神经网络还没那么丰富，我们就拿官方 Twitter 上的一些图来给大家看看。可以看到我们在点亮一个节点之后，相关联的节点也会显示出来，这样就能一直顺着思路找下去。需要说明的是， Obsidian 并不是双向连接笔记这个领域唯一的产品，最常拿来和它比较的是双向连接的开创者 Roam Research。 事实上 Obsidian 也经常被人称作是 Roam Research 的替代品，两者很多功能非常相似，但在设计逻辑和界面风格上有一些差别。我们的小编阿月就是 Roam Research 的坚定拥护者，在他的使用体验中， Roam Research 更彻底地抛弃了文件和文件夹的概念，将所有知识扁平化的摊开来编辑成网，具有深刻的变革性。而 Obsidian 则更有助于用户从传统笔记向神经网络过渡，操作更加符合大多数人的使用习惯。用户依然可以按照传统笔记软件的方式建立独立的笔记和层级结构，其他方面两者各有所长。不过 Obsidian 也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优势，相比 Roam Research 每年至少$85的高昂价格，完全免费的 Obsidian 就非常和蔼可亲。同时 Roam 只提供云端存储，经常出现服务器不稳定的问题，国内还需要翻墙，而 Obsidian 采用本地存储，就免去了这些担忧。这2条就足以吸引很多 Obsidian 的忠实用户了。
除此以外，一些新生的双向链接工具也做出了自己的特色，其中也有支持中文的国产软件，大家可以了解之后根据自己的需求去选择。不过Jimmy也要提醒大家，其实没有一个笔记软件能够满足每一个学生，大家还是尽量找到一个自己习惯的笔记环境和方式，这才是最有效的。如果你在一个平台已经建立了成熟的使用习惯，跟风换一个平台其实不一定那么好。总之，只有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。希望这期视频能够帮助你找到最适合自己的笔记工具。好了，本期的介绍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告诉我们你需要什么样的教育类工具，Jimmy会考虑在下一期的工具小案例中介绍。如果你也关注教育科技领域，喜欢教育科技知识，记得关注我，我是Jimmy，我们下期再见。